雷洁琼，广东台山人，生于1905年。1931年，他从美国南加州大学留学回国后，便投身到教师的行列，先后在北京大学、中国政治大学主讲社会学和法律学。全国解放了，雷洁琼当选为全国人民代表大会第一、二、三届和六、七、八届的人民代表，担任过北京市副市长、全国政协副主席和全国人大副委员长等职。但是无论工作多么繁忙，社会负担多么沉重，他一直在为保障孩子们健康成长尽心尽责，为树立尊师重教的社会风尚奔走疾呼。1980年，雷洁琼和其他民进中央领导向中共中央提出了对中小学和师范教育的建议。这份改革开放后各民主党派在教育问题上较早提出的建议，为当时拨乱反正、切实改善办学条件、加强中小学教育发挥了重要作用。1985年1月，经民进等党派团体多次呼吁，全国人大常委会批准了国务院关于建立教师节的议案，此后又正式颁布了义务教育法和教师法，它标志着全社会尊师重教的社会风尚日益深入人心。